被誉为许多人心目中的女神三里林忆莲，配合即将在11月28号举行的林忆莲09KL 演唱会，特地来马展开宣传活动。Hello， 各位啊，马老师朋友大家好，我开心，三里在记者会上坦言，第一次在吉隆坡办演唱会，充满无限期待，而且马来西亚酷热的天气也会营造另一种气氛。第一次在吉隆坡开演唱会，那感觉是，非常的期待。那我觉得在Stadium 的演出的感觉会更直接，更能够跟观众有更直接的一个交流。我好期待今次演唱会咧，将会系一个好开心嘅一个聚会，一个 party， 一个即系。三里向来以抒情歌曲打动歌迷，三里的快歌其实也不失动感。一定会，因为我好中意跳舞，咁我知道大家好热情，咁所以咧，我谂会一开心都过大家企晒喺度，一齐跳舞，一齐唱歌。作为 Sandy 林忆莲巡回演唱会的最后一站， Sandy 表示心情有点不舍，不过却答应这场压轴演唱会将会是最精彩的一站。唔舍得啦，咁亦都可以话呢个压轴演唱会系会将我哋今次巡回所有嘅最精彩嘅部分全部集喺今次演唱会上面啦。咁当然会有啲melody 啊，会有啲会有广东歌，会有国语歌，有英文歌，会有一啲系其他城市冇唱过嘅歌咁，一定会唱一啲系马来西亚嘅歌手合作过嘅歌。咁其實我真係咁多年嚟都有好幾首作品都係特別喺馬來西亞裏面，咁亦都有好多好愉快嘅經驗同馬來西亞樂手合作。随着时下越来越多新生代歌手在演唱会上加入一些新元素，以刺激门票销量，可是 Sandy 却坚持自己演唱会的方向与内容，希望以歌声征服现场歌迷。我觉得每一个演唱会都有他自己个人的特色，跟他自己的一些的观众群。我觉得这不是一个比较，也不是一个比赛，所以我觉得我就是维持我自己演唱会应该有的一个音乐的方向。对，那就是我希望说这一次在演唱会上，我其实非常期待大家能够跟我一起站起来，一起唱歌，一起跳舞，因为这个演唱会里面我们有很多跳舞的部分。那我觉得会是一个很开心的、很热闹的一个大的一个 party 这样子。11月28号当天，碰巧来自香港的左邻右里也在大马办演唱会，对此 Sandy 表示完全没有压力，而且整场演唱会还是一个人力抗左邻右里，没有嘉宾助阵。其实是没有什么的压力，因为我觉得说大家的演唱会的风格其实非常的不一样。那我们都有我们自己固定的一些观众群，所以我觉得这个并不是一个会造成压力的一个状况。我的演唱会没有特别嘉宾，都是自己的一个演出。在记者会上， Sandy 也宣布将在2010年推出全新专辑。现在还在努力当中。我觉得其实我没有一个特定的时间，我觉得要把它做得好，然后很满意，然后才会推出。那我当然这个是我在2010年的一个目标，我会努力的把它做好。一连两天的宣传活动，除了记者会， Sandy 也担任了买冰淇淋给你慈善演唱会的特别嘉宾，还与大马帮歌手梁静茹、易洁琪以及李心洁同台合唱至少还有你。星期六晚， Sandy 也现身 Pavilion 正门口与歌迷见面，虽然天空下着雨，但却无阻歌迷到场一睹偶像的风采。歌迷还撑着伞排队等候索取 Sandy 的签名。打算要大家全部起来，是不是第一首歌可以起身先？无光神社再次提醒大家，由 Mark Tensha 与 UCSI Communications 联合主办林忆莲 09KL 演唱会，将在11月28号晚上8点在布特拉室内体育馆隆重演报。68令吉以及108令吉的门票已经售罄，不想错过林忆莲在吉隆坡的第一次，可要马上行动咯。